奔驰 C260L 仪表亮起发动机故障指示灯，亮起故障灯后，车辆加不起油，跑不起来，发动机转速只能提到2000转左右，车速只能跑到60码左右。拿出诊断仪读取故障码，发动机系统报取故障码 P0191185，有轨压力传感器存在功能故障，有一个信号高于期限值，就是说燃油有轨压力传感器信号有问题。这里指的是有轨压力传感器，是一个高压侧的有轨压力传感器，低压燃油压力达到600巴。油泵占空比 38%， 低压燃油系统没有问题。轨压力传感器 1.1 伏的信号电压， 5.04 伏是有轨压力传感器的供电，剩下一条为有轨压力传感器的负极接地线。启动车辆时，轨压力传感器的信号线它会以数字信号变化，测量到这个数字变化的一个信号值电压，说明线到发动机电脑板没有问题，直接更换传感器。当有轨压力传感器信号失真时，传送错误的信号时，发动机电脑就会调节限制当前的供油压力。轨压力传感器断开插头时，信号电压为 2.61 伏， 5.04 伏是有轨压力传感器的供电电源线。测完毕，确认线路上没有问题的情况下，直接更换有轨压力传感器。换新的有轨压力传感器过后，故障现象不再出现了，加油门起速，一切正常。再来看一下264发动机的传感器线路，测量高压油泵的2条线路，不断开插头时2条都为 0.69 伏，这个电压是发动机电脑的监控电压。启动车辆时，发动机电脑采用正占空比调节高压油泵电磁阀工作， 0.24 伏为负极接地线。奔驰的气门生成磁浮电机6条线，3条线是12伏的交流电压 ，UVW 3箱交流的出的这3条，测量到有 14.63 伏一条，2条，3条有 14.93 伏，这3条就是 UVW 交流电。中间细的3根是位置传感器的线， 1.34 伏是位置传感器的信号线， 1.07 伏是位置传感器的供电电源线，中间一条是位置传感器的负极搭铁线。凸轮轴位置传感器一条是 5.04 伏的电源，一条是 4.06 伏的信号电压。6线的宽频氧传感器， 7.81 伏的一个氧泵信号线， 7.81 伏的第2条氧泵信号线，12伏为氧传感器的加热供电电源线， 3.13 伏为发动机电脑的加热监控电压线，剩下2条都为 7.81 伏电压，一条为虚拟接地，一条为修正电阻。总结一点，此车加不起油亮起故障灯是由于有轨压力传感器失真导致的问题故障。分享给身边有需要的人，谢谢。点赞加关注，修车有思路。